家好，今天我们来看5.1a 的习题。我们来看第一题 ，Diberi 3 graf mudah。第一题它给3个 graf mudah。什么是 graf mudah 呢？其实如果你看这个只要每一个点只有一条线连起来，我意思是说两个点，应该说两个点一条线连起来，这个叫做 graf mudah。你看这2跟4两个点一条线连起来，2和5这两个点一条线连起来。这个叫做 graph mudah，第setiap graph， 那么根据这全部的 graph 呢，每个 graph 呢，分度干找出第一个就是 v 咯，nv 就是bilangan v， 也就是 v 有几个。第二个呢是 e， dan ne bilangan e 就是 e 有几个。然后第三个呢是 bilangan darjah， 在找之前呢，我们首先要了解它的那个符号或者字母代表什么。G 呢代表着 graph，graph 就这个。V 呢代表着补出，英文叫 vertices 或者叫做 bintik。然后 bintik 这里其实就是 V 就是点，1、2、3、4、5这些都是 V。E 呢是 tepi atau garis atau lengkung。E 呢代表着它的边，或者说它的线，把点连起来的线，我们叫做 E， 英文叫做 edge。或者有时候它是弯的，也是那个 e 来的。D 呢代表着darjah，英文叫做 degree。darjah 呢其实是要表达的是说这个山呢有几个线，如果你要这样理解是可以。然后 jumlah 呢就是总数咯，这个是总数咯，这个符号就是总数的意思。那么先试试看怎么解决啊？比如说第一个呢，我们要找 v 的话，这里有几个点呢？我们看有1、2、3、4、5个点，对吗？它们的号码个别名字叫做1、2、3、4、5咯。所以我们第一题就是这样写咯，写成这个set 的方式，就是1、2、3、4、5，记得要括弧哦。然后 nv 呢，就是它的bilangan v 有几个？里面有几个呢？对，5个。所以我们的 nv 呢就等于5。然后第二个呢是 e 呢其实就是它的边。那我们一个个看了因为说我们怕会看漏，所以你看的时候你要小心。比如说第一个我们先看1、2，对吗？那么我们就要写1逗号2要括弧，这个是一 set 的，因为这条线连着1和2，所以这是一 set 的，所以1逗号2。然后第二个呢1、5，对吗？1、5，那我就写1、5咯，记得逗号括弧两个括弧之间你要逗号，因为这个是一 set， 这个是一 set。第三个呢，我们看就是2、5了，你要逗号，然后才写2、5。第四个呢2、4，那么接下来就是2、3，然后我们写下来，然后我们有3、4，3、4，最后一个呢就是5、4咯。在你写的时候，这个边的时候你要注意，怕我们漏掉。你除了写点跟点之间来表达这个线之外，这个1之外，如果它有给这些名称，比如说11、12、13这些它有给这个名称，你也是可以用这个名称来表达。比如说这个，你可以写成11、12、13、14、15、16、17，写完这些所有的边的号码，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温数。那么bilangan e 呢？它的 e 有几个呢？我们看这个比较简单，有7个，对吗？不然这个就要算咯，1个、2个、3个、4个、5个、6个、7个。所以我们bilangan e 呢有7个了。这个bilangan darjah的话，我们看其实它的 formula 是这样的，这个是补出嘛，比如说我们根据它补出的那个darjah有几个，如果 jumlah 补出，就要全部的补出的darjah，其实等于呢2乘以1，1呢就是边，也就是说如果我们要找所有总数的那个darjah多少，我们用2乘这个边，边的数量就是7，我们就找到了。所以在这里呢，这一题呢其实是2乘7就是14，对吗？所以这个bilangan darjah jumlah呢是14。但是如果你要分开算的话，比如说我们看这一个第一个，那第一个我们圈起来看比较容易，这根据网络上一位老师他的说法，这样看真的比较简单。这个点圈起来，我们看几条线在里面，2条，对吗？所以我们的第一个点呢是2条，
那么第二个点呢，让我们圈起来的时候有几个？1、2、3、4。所以第二个点呢，第二个点的单价呢就有4个。第三个点呢有1、2，所以第三个点的单价呢就有2个。第四个点呢，所以我们有3个，给我们第四个点，第四个的单价就有3个咯。第五个呢？对，第五个有3个了。那么它要找的其实是中拉，对吗？中拉就是我们把所有的加起来，你加起来的话，你就会得到14了。呀，这是比较慢的做法。你要快的话呢，你就拿来乘咯，2乘以边，那边有7个嘛，就会把这个7呢填进去这一边，你会得到2乘7，你会得到14了。我们看 v 的，做法一样咯。第一个呢，我们要找那个 v 对吗？那么有什么 v 呢？对 ，p q r s t u v w，这个就是它的那个 v 了，OK， 它的那个点。那么几个呢？就你算看1、2、3、4、5、6、7、8，所以8个咯。那我们看1的第二个1的呢边有几个？我们一个个看哦。PQ 一个，然后 QW， 还有 QR， 记得要逗号，然后括弧哦，一线一线括弧哦，好像 QR 这个要括弧哦，然后中间也要逗号啦，然后 RV， 还有 SU、ST、UV、VW，OK 完了。你看我这样画的时候，我才会说不会漏掉任何一条线。所以当你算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做记号的话，你要小心不要漏掉一条线哦。哪一个排先，哪个斜线，哪个后斜呢都没有问题的。那么这有几条线呢？1个、2个、3个、4个、5个、6个、7个、8个，所以我们的 E 呢有8个。至于 D 呢，我们要找的时候呢，你需要看点哦。我们看 P， 那么 P 呢只有一条线，对吗？那么我们写的时候，你就要写 D 括弧 P， 然后等于1，然后 Q 呢，我们有1、2、3条线。那么你写的时候呢，就是 D 括弧 Q 等于3，然后 R 呢，我们看有2条线，你写的时候就写 D 括弧 R 等于2。S 呢有2条，所以这样方式同样的写，只不过呢这个呢你换成了 S 的点了，OK。然后接下来 T 呢，我们知道有1条线，那么就是等于1咯。U 2条 ，V 3条 ，W 2条，对吗 ？OK， 我们写2咯。然后呢，我们要找的比两个单价其实就是加起来，那么全部加起来有多少呢？我会得到16。这是一个比较慢的方式，一个个点看。如果快的呢，我们就用这个 formula 咯，一就是8，对吗？所以2乘8就等于16咯。然后第三个 C 的，我们看哦，我们找 V 的时候，我们知道有 A、B、C、D、E、F，V 就是它的点，所以我们就列完出来。那么比栏杆 V 呢，我们知道有几个点呢？6个，对吗？所以我们就等于6了。第二个 E 呢，就是它的边咯。那么它的边呢，我们看一下哦，我们有 AF， 我们写下来。然后呢，我们有 AB， 我们写下来。然后 BE， 我们写下来。然后呢，我们有 BC， 我们写下来。然后 CE， 还有 CD、DE， 最后一个就是 EF 了。然后我们写完下来，全部有几个呢？1、2、3、4、5、6、7、8。所以比栏杆1呢，我们就有8个。然后比栏杆单价，我们就用快的方式的话，用这个 formula 的话，就是2乘1就是2乘8，我们等于16。第二题，diberi dua graf berbilang tepi dan graf yang mempunyai gelong。OK， 它给我们2个题目，两个呢都是 graf berbilang tepi， 还有 mempunyai gelong。berbilang tepi 就是看这个 AB 哦，有2条线，对吗？就是 berbilang tepi， 多过一条边的，多过一个 tepi 的就是 berbilang tepi。
格弄呢就是你看 C 这里一个圈这样的就叫做格弄，给我们念一格弄。然后我们要写出这个答案，其实做法一样的咯。对啊，我们就看 V 有几个点呢 ？A B C D E， 就是这边对吧？我们写完出来咯 ，A B C D E 几个呢？对，5个，我们的 NV 就等于5咯。那边呢？一样的，我们看一个个看哦。OK，A E，A B，A B，OK，同样的东西你要写哦。对啊，虽然是他们写的东西一样，当然这个其实次序没有分的，你可以写 BA，可以写 AB 啦，但是都是一样的东西，就是代表着这条线，然后就是 BE、BD、BC、CC，对啊，因为 C 回去 C，对，所以是 CC，然后这 CD、ED 或者 DE，然后 ED 或者 DE 都可以哦。所以我们有9个了，给你数完这个你就知道有多少个了。然后我们的总拉呢，我们其实就是2乘以9咯，这个边咯，对啊，我们得到18。V 呢也是一样做法，我们的 V 有几个？你看哦 ，P Q R S T U， 还有一个 O， 所以我们有 O P Q R S T U 就写完了。全部几个呢？有7个，对啊，7个。然后呢，我们第二个是写 E 对吗？我们一个个看，我们的 E 有什么？对 ，P U、P O、P U、Q O、QR、RR、OR 或者 RO、RS、KRS、OS 或者 SO、ST、TO、TU、还有一个就是 UO 了，有，写完了，你看有这样多个，你就可以算了。其实你要数这边有几个也是可以。对，我们总共有17个，对啊，那我们比刚刚打架就是2乘17了，我们就得到34。接下来我们看第3题了哦。Lukis satu graf mudah mengikut maklumat yang diberikan。刚才我们已经知道 graf mudah 就是2个点一个线连起来，对吗？ graf berbilang tepi 就是说2个点呢可能有2条或以上，2个同样的点哦，有2条或以上。然后格隆呢就是有个圈哦，但是这个要我们画的是 graf mudah， 然后根据他给的资料，我们的 V 呢是什么呢？对，就是它的点就是补出，我们有1、2、3、4、5、6，这是补出的名称，所以我们一样有6个点哦，1、2、3、4、5、6。对啊，通常我们那个点名称的时候都是顺时钟或者是逆时钟。然后他给了我们资料，这个1呢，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其实是一 pair 的，对吗？一对它们 set 的，就1要连接到6，那么我们1连接到6了。第二个呢就是2要连接到6，我们2连接跟6咯。第三个呢我们是3连接跟6咯，不要3跟6连接，然后3、4，然后3、5、3、5咯，4、5、4跟5咯，然后5和6、5和6 ，OK， 这样你就画到了这个 graph 的。当然我们还有其他的画法，是看你自己怎么画。比如说我现在随便放哦，1、2、3、4、5、6，啊，那么16连着咯，然后26连着咯，36连着咯，然后34就是这边35这个咯，然后4和5咯，最后一个就是56了。OK， 这个也是另外一个答案。其实只要你根据它的资料你画得出来，那么就没问题了。OK， 形状可以有很多种，所以我们看 B 的也是一样哦。PQRSTU， 那么我们就 PQRSTU。OK， 写完出来。PU， 那么 P 去 U 了。PT 呢 P 去 T 了。QU 呢 Q 跟 U 了。QT Q 跟 T 了。QR Q 和 RS 咯。RT R 和 T。ST， 完了，这个就是 B 的答案。对啊，当然可以画不一样的形状，最主要你可以符合它的条件就好了。第4题
lukis satu graf berbilang tepi dan mempunyai gelong。这次呢，要我们画的是有berbilang tepi的，然后有gelong的。mengikut maklumat yang diberikan 也是根据以下的资料来画。那么这一次的 V 有什么呢 ？PQRS 4个点罢了，对吗？那么我们就4个咯 ，PQRS。资料是 PS 2次，也就是说 P 跟 S 是berbilang tepi咯，所以我们一条线跟一条线。QR，所以也是一样的，我们有2条线咯 ，Q 跟 R， 所以 QR，OK 哦。然后呢 ，PP 意思说，所以就是那个圈哦，在 P 这边有圈，对啊。然后 SS， 所以同样的也是圈。QQ 呢，对，也是圈，还有 RR 也是一样。然后 P 跟 Q 连起来 ，P 和 Q 连起来了，然后 R 和 S 连起来，也就这样咯，对啊。那么 V 呢？OK， 我们有1、2、3、4、5，我们有，你要记得这个 V 是它的名字哦，所以名称哦，并不是它的那个bilangan darjah哦，这是名称。然后我们有1、5和5连起来，1、5两个嘛，所以有2个边哦。3、5两个，所以3和5有2个咯，对啊。然后我们有1、1就是这一个圈，3、3就是对，也是一个圈。2、1跟1连起来，2、3和3连起来。2、5和5连起来，然后4、1对4和1连起来，4、3和3连起来了，这个就是15了，这样子了。然后这是第一个，然后我们看第二个是怎么样哦。OK， 我们1、2、3、4、5，打比方我这样写号码这样放。那么我们的第一个15就2个边对吗？15，然后35呢？对，berbilang tepi 3和5，然后1一个圈，33一个圈，21连21，23连23，25连25，41连11，43对13，然后45就这个，对啊，你可以不同的形状啦，最主要你要根据它的条件，你要符合都可以了。第5题呢，这次不一样了，它就比较难一点，但是同样它其实在测试你的思维方式。Lukis graf mudah bagi bilangan darjah yang diberikan。它这里画出那个 graf mudah，所以你一定要知道 graf mudah 是什么呢？所以2个点呢，同样点呢只有一条线罢了，这就是 graf mudah，对呀。所以在这里我们是 graf mudah，它给的是 bilangan darjah。你还记得 bilangan darjah 其实就是一个点有几条线，对吗？比如说这个点有几条线？对，2条线。这个点有几条线呢？3条。这个点呢？2条。这个点呢？3条。所以这个最后个点呢？对，4条线。也就是说我们有4条线出来，要连跟其他的点，明白哈？然后这里有几个点呢？对，有5个哦。可以明白我们这有5个点哦，1个、2个、3个、4个、5个点哦。每个点的它的bilangan darjah就是它有多少条线，然后会跟其他的连起来的，所以我们一定要5个点。比如说我们随便画下来，因为这个是测试你的思维，所以你一定要尝试画两先哦。尝试画了才知道。比如说我这样画，这边2个线 ，OK， 第一个2个 set 了。我们这个比如说我们再加这2个，对吗？我们再画多一个3个，就是说我们分这个当做是3个。这个画出来，这边2个，这边2个我只要2个而已哦。3个我要2个，4个要1个。那么你觉得我可以怎样画呢？就我这边可以加多一条线，对吗 ？OK， 这边我加一条线，然后这边呢，我加条线，这个也是可以了哈。那1、2、3、4，知道吗？4个，这边3个，这边3个，这边2个，明白？你可以画不同的，每个人的答案呢，或者是画的 graph 呢，其实会不一样，最主要你符合这个，OK，然后你要记得这个呢，其实代表着bilangan darjah，不是它的那个什么。你不可以写这一个，因为这个其实是bilangan darjah。如果你要名称的话，你就要放1、2、3、4，明白啊？这是bilangan darjah，不是写这样写的，OK。所以你要知道，你画就可以了。每个点呢，你符合这个条件就没问题了。然后比如说我们画的另外一个来看哦，OK，你这样画，你看2个有2个对吗？这个4个，这个3个都符合对吗？
所以这个也是可以接受的，对啊。好，如果你已经明白 A 项的这个做法，那么我们现在看 B 项的。B 的呢有几个点呢？对，它有6个点哦。OK，所以我们先画6个点。画6个点过后呢，你就要想了 ，OK， 哪个点有几条线，哪个点有几条线。通常呢，如果你要设计的时候呢，你先画出短短的线，比如说一个点一条线，你先画出一条线。然后如果一个点是2条线，你就画出2条线。然后一个点是3条线，你就画出3条线。等你画完了过后呢，你再慢慢的把这些线呢连接起来。OK，这个是最安全的做法。啊，当然你也是可以这样直接画它的线，画了过后呢，你再来算看对不对。OK，那么当然我们这边是一个单价2个、3个、3个、3个、2个，所以这就符合了我们的这个问题了。当然你不可以写这个号码上去，因为你写号码呢是代表着它是那个不出的名字，其实不可以写的。好啊，我们来看下一个，我们其实也可以画不一样的形状。OK，那么我们可以画这个，所以这2个点有2个，3个点有1、2、3个，一个点一个打架的呢只有1个，明白？这个叫打架，打架2个2个。OK 啊，那么第6题呢，它也是一样要我们画 graph 哦 ，Cookie graph。它这次呢有格隆和berbilang tepi。OK， 那么在这里呢，我们有几个点呢？对，3个点。当我们3个点的时候，我们就画3个。只不过在这里呢，我们一个点其中2个点哦是有3个打架，然后另外一个点呢就是4个打架。OK，所以你们可以先尝试做了过后，你们才继续看。OK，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看哦，1、2、3、4，这个算4个咯。对哦，这边1、2、3。1、2、3，可以明白啊？所以这个是可以这样子的形式，或者我们也可以用不一样的方式。你看，这个也可以看1、2、3，1、2、3，1、2、3、4，所以这个4个打架，3个打架，3个打架。对啊，所以意思说，只要你符合它的条件，你画怎么样的都可以的。所以它的答案呢没有固定的。好，那么 B 呢，如果我们看的话，它有5个点哦。OK，然后其中2个点呢是2个打架，一个是4个打架，然后剩下2个点呢是6个打架。因为它有格隆的关系，当它这个越大的时候呢，你就要预算它有个格隆了，因为一个格隆呢，它其实就有2个打架。让我们先看现在，我们画5个点 ，OK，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先这样做。这个是我预先画好的 ，OK， 但是你们做的话，你们一定要自己先测试，或者说先尝试拉嘎出来，就大概画出来。就像我刚才讲的，这个点呢，你画出2条线出来，这个点呢，你画6条线出来，这个点的话6条线出来，这个画4条线出来。那么画了过后呢，你把每个线呢连起来，你再看哪个还没有连到的，从中呢你就可以看到了，这是其中一个形状。这是其中一个形状，我们可以有很多个形状。OK， 这是第2个形状。OK， 你看哦，这边1、2、3、4、5、6，1、2、3、4、5、6，这边1、2，这边1、2、3、4、1、2，有，所以只要符合它的这个东西呢，都没有问题的。OK， 所以你可能可以得到除了这2个之外，可能可以得到不一样的答案。明白？只要符合它的条件，你的答案就成立了。OK 啊，所以它其实是考你的思维罢了。OK，我们到这里啊，谢谢你们。